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橙子乐园。今天要来看看出了哪些最新的奥特曼盒玩。万代出了最新的特利迦奥特曼盒玩，是怪兽的超越之钥，这里面有6个怪兽。先来看看这个是什么怪兽，赶紧打开来看看。这一次的超越之钥是黑色的。那你们认出来了吗？那它本身不会发声，要插到胜利神光棒里面才能发声。来听一下，能听出来是哪一只怪兽的攻击吗？要来召唤了。原来是古代怪兽格莫拉。你们知道它的贝利亚融合兽叫什么吗？接下来要来开第2个盒玩，会是什么经典怪兽呢？这个怪兽是17号怪兽。来用神光棒把它召唤出来。梅尔巴的叫声也很特别呢。那你们知道梅尔巴和戈尔赞融合成了什么怪兽吗？接下来要来开第3盒了，好期待啊！会是什么怪兽呢？这个是12号，会发出火焰攻击呢。那这个是胶囊怪兽乌因达姆。最后要来开剩下的3盒，有雷电怪兽艾雷王。第2个是什么怪兽呢？你们知道吗？第3个是分身宇宙人巴坦。那你们知道艾雷王的贝利亚融合兽叫什么吗？巴坦星人的必杀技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吗？好啦，这一期给大家介绍了第1弹的超越之钥怪兽版，一共有6只怪兽呢，这里面都是非常经典的奥特曼怪兽。你们最喜欢哪一个呢？下一次又给大家介绍第2弹。第2弹里面也有非常经典的奥特曼怪兽呢。我们下一期节目再见，拜拜。